喺今日2019年10月30日，我翻嚟到呢度樟木头，系我呢个度假之居。喺我哋个边缘里边咧，呢个系我哋住个地方里边个大平台。我喺大平台咧，就先咧做下我哋嘅运动嘅动作。先咧，今日咧就要做一个示范。因為我有計劃地喺呢度咧發展我哋紅星菜呢份，我哋方玉師係經常喺度漢章啊傳授嘅武術，因此我今日翻嚟咧係做一個第一步驟，先做一個基本動作開始，見嚟，先咧係做發手運動先，順發手向前嘅十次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八九十向后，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开右步指五码，都是十次单发手，向后的都是单发手，打滑发手，鬼王判先，都是叫十次，跟住沉气。三字氣管丹田踏翻正向前，第二組動作立下動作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叉腰，橫吹手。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叉腰，四平啊，转身，沉气，定腰，收，开四零，扯拳，插锤，扯拳。插除加拳結例加拳做腰，今天呢是先頭部隊在這處呢種下了根，今後在這處將紅星菜的份方玉書藝杜漢章的武術發揚光大，多謝各位。